我是公关列车长，在2014年那个3月24号瑞芳王家楼9:16所拍摄的是4811次将上澳线向八斗子的三阶原车道跟着在瑞芳王家楼，终于可以通过了，刚刚号志才给他。我的柴油客车准备通过 DRC1015 DRC1026 DRC1032 三九元桃客车481次将深澳现场八斗子三九元桃客车在瑞芳红桥通过，谢谢各位，真的，拜拜，那个主持人就